我要看孩子。妈妈呢？耶、yeah, ，我的小宝贝。今天去哪里啦？大 S 是个很漂亮的女人，也是一个很有魅力的女人。她谈过多段恋爱，但真正步入婚姻的感情就非常草上马虎。与汪小菲的结合完全就是着急把自己嫁出去，两人相识不到一个月就领证结婚，这样的发展速度可谓是刷新网友的三观。本以为这样的闪婚是她和汪小菲走向婚姻破碎的原因，不料大 S 依然我行我素，为了满足自己欲望完全不管孩子的感受。在还没与汪小菲分开之前，汪小菲几次三番想要大 S 带着孩子来北京住，但大 S 却以天气的问题拒绝了汪小菲的要求，表示北京天气太干燥，不适合他生活。为了大 S， 汪小菲选择依他，却不料如今嫁给巨星叶后，竟然愿意跟对方去泡菜国生活。面对大 S 提出搬家要求，八岁大女儿凶大 S： 我不要去韩国住。随后大 S 一句我们生活看看，也是让汪小菲都惊艳了。没想到大 S 如今为了爱情完全昏了头，想必汪小菲是绝不会让大 S 带孩子去韩国的。那么看完你觉得大 S 自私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